感觉怎么样？可以，像面线。被台北市长蒋万安戏称像面线一样细的 MBR 薄膜，却是净化污水的核心设施，连大肠杆菌都可以过滤掉。所以 MBR 薄膜就是这个生物处理的核心，它是借由它 0.04μm 的孔径来过滤污泥跟大肠杆菌，把它拦除在薄膜之外，所以产制的水质是非常的透明清澈。我们是先将螺丝放到那个生物反应室里面，当系统运转以后，膜丝会产生负压，然后会产生残水。它因为这个膜丝的孔径只有0.04μm，所以大概是这个笔尖的万分之一，所以大部分的污泥跟都，甚至连大肠杆菌都会被过滤掉。一，请启动。在台北市长蒋万安与市议员秦惠珠、张文杰等人共同启动下，台北市首座三级污水处理厂民生水资源再生中心的核心设施 MBR 薄膜模组正式下水，未来每日可处理40000吨生活污水，并产制10000吨再生水，对台北市迈向环境永续的目标前进一大步。到2030年，台北市污水处理完全自主后，三级污水处理率的世界排名更渴望超过美国大城洛杉矶。因为我们第一座，台北市第一座的污水三级处理，它的核心就是 MBR 薄膜技术，而 MBR 薄膜技术就是水质净化的心脏，而这个心脏的下水，其实就表示我们离完工迈向了一个非常重要的里程碑。而我们特别以民生社区作为一个示范区域，我们希望未来能够不只是民生社区，包括河滨公园以及松山机场国际货运点，都可以透过我们这样的技术提供再生水。那同时我们刚听过报告，未来也建置了6600公尺的再生水输水管网。我想这些都是对于我们社区、对台北市未来整体污水的净化的技术再次的提升。台北市我们因应极端气候必须做好万全的准备，包括5月12号我们也参加了翡翠水库原水管工程的贯通典礼，那预计明年年中就会完成通水。那同时我们也希望2030年我们的污水处理能够完全的自主，而且希望我们的三级处理的比例能够达到50%，届时我们在全世界各主要城市的排名就往上提升我看了那个表，我们就会超越洛杉矶，当然我们希望能够不断的进步。根据统计，台北市目前污水接管普及率达81.63%，为全国最高，长度可以绕台湾2圈半。由于目前台北市还有30%的污水要运送到巴黎污水厂处理，为了因应未来生活污水量的暴增，台北市政府规划2030年台北市污水处理能完全自主，而民生水资源再生中心就是第一步，接下来还将新建滨江厂及设置岛厂。我们现在主要大的计划在民生资源中心完成之后，后面其实还有两个，一个就是在滨江水资源中心那目前这个计划已经送到内政部去做这个征收的相关的审议阶段后续我们是预估在今年底到明年初能够开始启动这个工程。那另外就是在社子岛的部分社子岛是一个我们市政府区段征收的计划那那边的这个整个开发，其实如果能够在那边有一个水资源中心就近来处理区段征收所发展出来的都会形态的这个污水的话，那对周遭的环境也是有很大的帮助。卫工处方面同时说明传统二级污水处理厂与三级处理厂的放流水质差异，新加坡也采用这套先进的薄膜技术。传统二级处理主要是借由生物池里面的微生物来将污水中的有机物分解，分解完之后经过二层池，再把二层池里面的污泥利用重力来沉降，达到固体跟液体分离的效果，所以它所需要的面积比较大，处理的水质也比较没有那么好。那我们这样采用了三级处理技术污水经过这个回筛机过滤拦除杂物之后，就会进入这个生物池还有 MBR 的过滤单元，可以将有机物进一步的过滤，所以处理的水质非常好，然后再经过紫外线的消毒杀菌之后排放到基隆河，然后一部分回收产制成再生水。
以民国91年除役的民生污水处理厂作为基地建造的民生水资源再生中心，工程总经费21亿8000万元，民国100年4月开工，预计明年9月完工。主要收集南港、松山、信义等区的生活污水，处理后就近排入基隆河。园区内除了地下层的3级污水生物处理机房，还规划有包含环教馆在内的7层楼建筑物。未来结合灾水松山加压站及福源公园等周边设施，将成为完整的水资源环境教育园区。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